大家好，我是藤真。底下这一台是 Acer Aspire 5745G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个问题哈，就是这款的风扇哦，只要有出现异音，建议就是直接换掉。然后怎么说呢？因为我已经处理过好几台这样的，有整理过后了，然后声音的部分我们来听一下。它有一个震动的杂音哈，这个是已经整理过的。